大家好，我们是第五组文化组，我们做的文化主题是代名词。首先是游戏规则，不是游戏配件。这五张牌是我们的建筑卡，然后这三张，这张是金币卡，这张是盾牌卡，这张是锤子卡，然后这边是金币，然后这边是题目卡。我们题目卡总共有100张，然后我们的土地卡有25张，硬币一元有40个，15个5元，15个10元。然后我们的游戏目的是参考游戏手机游戏 Coin Master 与英文文法代名词下去做的桌游。然后我们先玩一次这个游戏。念出来。It's。你题目。Would you cost us some money? 答案是 It's。对，答案就是 It's。也比。然后上面有金币，然后也有数字，上面会显示出你可以得到几个硬币，对，然后就从这边拿取正确的硬币，对不对？要点击啊？然后，你要玩讲顺序啊？讲顺序，就是那个要怎么玩，就是顺序学习，你打一字，从规则。然后我们游玩的顺序从年纪大的人开始，然后照着顺时针，对，然后顺时针轮着玩。然后这个游戏的目标，刚才他有讲，就是五个翻开这五张，然后每一张建筑卡他们的等级跟他们的价钱都不太相同。例如最低的鬼屋是8元，苏丹10元，蒙古包12元，然后就这样一直加二，到最后冬日小屋14元。只要成功将这五张小屋全部翻开，那个人就会获胜。然后我们的锤子卡它是你可以回答问题，回答问题正确的话，你就可以使用锤子卡。锤子卡只能在你的单回合使用，然后盾牌卡你可以储存，可是最多只能储存3个盾牌卡。其实如果抽到第4个盾牌卡的话，你可以把它转换成5个一元硬币。滚起来，一定要5个一元硬币，我不能只拿1个5元硬币。都可以，没关系啊。如果建筑卡在游玩的期间被攻击，那你需要将那张卡翻至背面，修补的金额是原本的一半。假如那一张建筑卡的金额是6块，那修补的金额就是3块。然后如果题目卡抽完之后，可以将弃牌的卡堆重新洗牌之后继续使用。然后英文文法学习目标是桌游结，此桌游结合了英文文法所有格，游玩此桌游可以增进我们对所有格的认知，也能增加游玩者对英文的沟通能力的基础，提升对英文学习的动机与兴趣，也能增强我们的文法能力，往后遇到外国人有个良好的沟通。一二三，谢谢大家。